今天要讲的崴脚，从某种意义讲，它是有时候是不可预防的。咱们现在都在打气排球，经常出现的崴脚现象，第一种，你拦网，对方扣球没有控制住，冲过来了，你脚踩在对方扣球进攻人的脚上，崴脚，这些东西你是不可预防的。第二种，训练的时候不小心一个球滚了过来，你没有发现，踩在球上了，脚崴了，这个也是不太好避免的，也是不太好预防的。第三种，当你自己的身体的体能下降，身体的控制能力低的时候，可能也会出现崴脚的现象。本来想今天这一讲往后放一放，但是昨天在一个群里边又出现了崴脚的球友，所以通过微信简单跟他讲了讲，正好今天下午有一点时间，就把崴脚的处置，现场处置跟大家简单的讲一讲。还是上次那个意思，我不是医生，我只是过去的一个运动员教练员，就是在我们运动的时候碰到的一些问题怎么处理的，而且效果比较好的一些方法跟办法讲给大家。大家认为有道理，你就按照这些个做去，没道理，没道理就没道理了。所以现在今天要讲的就是崴脚的处置。刚刚我说了，崴脚的出现就是无外乎就这几种情况。一般情况下，崴脚以后，第一，把伤员抬到场地旁边，因为今天没有脚员，所以他就作为我的道具了，利用他的脚了。第一，把伤员抬到场地旁边，让他坐在地板上，然后把脚抬起来，坐在地板上把脚抬起来。你可以坐在一个椅子上，让他把脚搭在你的腿上，这样把脚就抬起来了。要说的是，崴脚是咱们运动经常发生的，所以我今天在讲治疗崴脚、处置崴脚的时候，关键的几个步骤我连讲三遍，这是非常非常关键。让他坐在地板上把脚抬高，第二，这是我要说三遍的地方，一个，把他的鞋脱掉，把袜子脱掉，然后用你的手指头，用你的手指头轻轻的在他脚后跟的地方轻轻的弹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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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轻轻的弹一下。这一步必须必须要有，为什么？因为这是你在判断他是崴脚还是骨折。那你在轻轻的弹一下的时候，看他的面部表情，如果他的面部表情非常的狰狞，疼得呲牙咧嘴，别再动了，打电话叫救护车送往医院，骨折的可能性非常的大。如果我刚才在说三遍的时候轻轻的弹一下，面部表情没有那么夸张，问问他有什么疼呢，疼不疼啊，他说有一点点，那我告诉你，85%骨头骨折骨裂的现象都不会出现，那你可以再做第二步了。前面这一步一定要牢牢的记住，你没有这一步，上面就给上来就给他第二步，我昨天开了一句玩笑，那你是什么什么什么大夫啊？一定要记住，这个很关键。轻轻的敲一敲脚后跟，轻轻的敲一下脚后跟，这轻轻的敲一下脚跟，在其他部位出伤的时候也可以用，
比如说咱们棋牌球运动员，你拦网的时候，有时候早了，球打在你的手上了，手指头戳了，那你判断手指头戳了还是说骨折了？很简单的一个办法，轻轻的用手指头，轻轻的弹一下，轻轻的弹一下。如果轻轻的弹一下，仍然疼痛难忍，有可能骨折了，骨裂了。如果你轻轻的弹一下，没有什么太大反应，那就说明没有骨折。啊，采取的办法用冰敷去，这个今天不讲，继续说崴脚。第一步讲完了，轻轻的弹一下。轻轻的弹一下，轻轻的弹一下，我反复的在强调，这一步必须要有，你不能人家都骨折了，你还给人家做下一步的处置去呢。第二步，用你的双手交叉握住，然后崴脚的部位。加压，力量越大越好。找一个手的力量比较大的，紧紧的压住。注意，不能用两个手指头这么压，这是没有任何作用的。一定要用你的全手掌啊，这边压住，全手掌压住。有些朋友可能看到我在处置崴脚的时候、伤病的时候的一些动作。因为伤员坐在地上，所以我基本上用我的两条腿，除了手以外，用两条腿把它夹在我的手的中间。为什么呢？就是为了加大力量，把它压住。压住的目的是什么？不让毛细血管破裂。毛细血管不破裂，它基本上就不会充血，就不会肿起来。这是一。同步要进行的，就是用冰袋，冰敷在这个崴脚的部位。这里边我要说的，第一，如果有现成的冰袋是最好的。我一般要求学校给我准备的是北京的大的药冰。敷在这个崴脚的部位，这里边我要说的，第一，如果有现成的冰袋是最好的。我一般要求学校给我准备的是北京的大的药房里有卖的一种化学冰袋，那是最好用的。大概是什么意思？两个这种实际上是一体的。比这个略小一点儿，啊，大概是这样，样子也是这么个塑料袋儿，啊，比这个略小一点儿，然后在平常使用不用的时候，你就这么放着就可以了。但是在使用的时候，这个两个袋儿中间这连体的有一根针，把这根针一拔出来，把这两个袋儿一对合，稍微揉搓一下，它马上就变成冰，而且这时候的冰不是很硬的。所以这时候这两个既又是冰，又不是很硬，所以它能够完全附着在你的崴脚的部位，这是最好的，我最喜欢用的。一，第二，前2年为了携带方便，有一些比如说云南白药气雾剂，但是一定要用那个白瓶，不能用那个红瓶，也就是说一定要凉的东西。啊，白瓶，当你在压的时候，同时喷一喷，冰袋也好，气雾剂也好，时间不能过长，过长皮肤受不了，所以冰个1分钟、30秒、1分半，这个完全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掌握，然后把冰袋放开，仍然继续这个动作，仍然继续这个动作啊，全手掌压住了，使劲压住了，两条腿也把力量用上，把它压住了。压个3、5分钟以后，再松开冰袋，再放上来冰一会儿。这是我讲的两种我比较喜欢用的。
当然还有，身边确实什么都没有，有没有小卖部？有小卖部，买冰棍儿可以，买冰镇的冷饮可以，反正你感觉是冰的东西都可以，但是这个效果会有出入的。这是一个。第二个，这个冰，比如这种冰袋，当你放到冰箱以后，变成冰以后，拿出来以后它是硬的，这个不太好用。为什么？它硬的时候，它放在这个地方，它是啊，跟你的脚是不附着的，啊，你使劲儿吧，容易把皮肤割破；你不使劲儿吧，它效果不太好。所以呢，我的学生们挺聪明，自己平常训练时背着，把冰冻好，然后打成碎块，打成碎块以后放在一个塑料袋里边，或者是一个布的口袋里边，这样的冰它是很松的。当你放在脚上的时候，它整个的冰，塑料袋的冰会把你的脚包住，这个效果不错，我也比较喜欢用这个。所以这是第二条啊，第二条，双手交叉夹住，把脚腕崴脚的部位，崴脚的部位压住，记住不能是小两个指头啊，不能是这样压，这样压是没有用的，一定要这样压，又借助上你的腿把它压住。这个大概压多长时间呢？压半个小时，脚是抬高的啊，脚是抬高的，让它血是往下走的，压半个小时。半个小时之内压同步冰敷，压冰敷，压冰敷，这么循环半个小时。半个小时以后把冰手松开，又要借用这个东西了。上次我在说膝关节伤病的时候讲了这个，我们是最喜欢用的这个弹力绷带啊。然后队员坐在地上崴脚的部位交叉着，一定要勒紧啊，一定要勒紧，交叉的，交叉的，这时候一定要这个一定要勒紧，交叉的，交叉的，因为这孩子腿太细啊，所以我在绑的时候有点困难，对吧？咱们蹄子跟脚腕粗一点，所以你要把这个就按照我刚才这个顺序把它勒紧啊，这一卷全用上。这时候你可以让他坐在，如果捆好以后，你可以让他坐在旁边，然后我说的这种塑料袋里的碎冰放在这个上面，坐在旁边休息，把坐在地板上，把脚翘高半个小时。半个小时以后，当你发现他的脚趾头是黑紫色的时候，那你这次处置崴脚的过程就算基本上圆满的完成了啊。当他出现黑紫色的时候，你不用害怕，一看这脚趾的颜色怎么变成，不用害怕，变成黑紫色的时候，你就基本上这次处置的过程比较圆满的完成了。这个是在你裹这个绷带的半个小时以后，仍然让受伤队员脚抬高，冰袋放在这上面，冰袋放在这上面之后，可以把绷带解开了，可以把解开了，解开以后冰袋也好，气雾剂也好，稍微喷一喷啊。你看他这时的脚，首先第一血过来了，脚趾头从黑紫色又变成了鲜红色，就是血过来了。一，第二，你看他的脚崴脚的部位轻微的有一些肿，这是正常的，轻微的有一些肿是正常的，不用去管它。然后仍然用这个绷带跟上次一样，但是这次的力量力度要减轻了，只是在给他固定的
固定的包裹一下。轻一点，上次是让你有多大力量使多力量把它勒死，这次要轻一点，轻一点把它包裹住，抬好，找几个队员抬回宿舍，抬回家里边。第二步，这一步很关键。第三，要注意的，来教以后的前三天绝对绝对不能按摩，前三天绝对绝对不能用温水热水泡脚。第三，绝对绝对不能用活血的药膏涂抹。这三天主要的任务就是冰，就是冰，冰敷，抬高，就做这两项就可以了。但是有的朋友问我，那我打球了一身汗，也不是让我沾热水，这时候你冲个澡可以，把这只伤脚放在一边，用水稍微冲一下，尽量别让它沾水，对吧？冲干净了，把它裹好，躺在床上，把脚放在被子上抬高。一般情况下，第二天你可以一瘸一拐的走路，三天以后，五天以后，保守一点，五天以后，基本上你就可以恢复正常的训练了。所以讲到这些有关崴脚的这几个注意事项，我大概跟大家讲了，归纳一下。第一，坐在地上把脚抬高。第二，说了三遍，说了六遍了，这个一定要做，这个一定要做。第三，交叉抱住，全手掌压住，压住的同时冰袋敷上，冰袋敷上，拿开继续加压，冰袋敷上继续加压，半个小时之后弹力绷带裹死，交叉交叉交叉裹死，半个小时松开，一个在裹死半个小时以后脚趾头黑紫黑紫的，基本是成功了，因为它的血已经被你阻住了，被这个阻住，血过不来了。然后松开冰袋，稍微的敷一敷，减轻点力量，裹好，抬回宿舍，基本结束。结束以后再要注意的就是说，不要按摩，三天之内不要按摩，不要拿热水泡脚，不要抹一些活血的药膏，涂抹活血的药膏之类的东西。这三天你就是把脚抬高，冰敷，脚抬高，冰敷，脚抬高，冰敷。如果基本上按这个做了，你的手法也用的力量也比较好，对吧？三天以后他基本上就可以正常的走路了。这就是我在处理崴脚